来讲，2013年，本轮族人王公路用矫情拍蜡，刷伫2015年互法院判刑。2017年，前检察总长提起非常上诉，最高法院决定停止审理，申请释宪。档案馆解说宪法，伫今年3月初9研书辩论，王公路的律师团队大成演练种种事项，希望会当伫研书辩论当中，向大家完整说明原住民的困境。 2013年，暴龙族人王公乐用捡到矫情拍蜡，互警方抓到。2015年的时阵，最高法院以枪炮弹药刀械管制条例甲野生动物保育法判刑3年6个月决定。经过民间团体抗议甲声援，前检察总长颜大和搁再向最高法院提起非常上诉。最高法院伫2017年2月开庭审理。就是那时候他坐他柜台。 吼就是很无助安尼，就甲阮讲啊，我唔知影讲是安怎拍来要互妈妈食的判3年外。啊，我们看到这个案子的时候，其实我们有点吓到，吼，然后我就想说，怎么会这么的重？2017年9月，最高法院认为法律限制原住民拍蜡，敢若会使使用家己制作的矫情，是限制因无法度使用较安全的矫情。 而且限制原住民敢若会使因为祭典等等的原因拍蜡，是无顾因的生活习惯。这个法律条款可能违宪，决定停止审理，申请释宪。就是我们族人就是用一些一般的铁啦、一般的焊条来焊，就用自己的智慧这样子做。但是因为那个不是本工厂做的东西哦，比较不会精密，所以会常常会膛炸啦、走火。膛炸的膛炸啦，抓的又被抓了，因为抓的实在是太那个了。以前我们原住民本来就是狩猎，就是说我们的文化之一，就会被他们现在被看是说我们是犯人一样。今年10月，司法院公布这件释宪案的研书辩论，要伫3月初9举行，会针对原住民的文化权、生态保育、家己制作矫情等等的部分来辩论。 协助王公乐的法律辅助基金会5号举办演练，确保实际辩论时会使顺利。迄天，卖互王公乐用暴龙族语发言，期待透过对话来互大家了解现行法律对原住民造成的困扰。记者郭碧君、曾派文、林玉凯、台东报道。